带今天的三剑客战队来到台中，要来挑战中式拔河队。项目就是拔河啦。那在这里，我们先询问一下盖伊迪的量级大概是多重？目前76公斤左右。那药师呢？我是76。那波看，我也是80公斤。因为我们拔河会有量级的限制，所以待会的话，我也会找同样三位选手跟你们差不多量级的来跟你们做一个较量。没问题。三对三 PK 赛。对，三对三 PK 赛。究竟肌肉男玩拔河厉不厉害？非常厉害，三！你有看到这个握力吗？双方队伍介绍，右手边三剑客战队，左边中式拔河队。我们以三战两胜制来进行决赛。好，请裁判这边，拉锯。对，但我们队上的话有高中生、大专生、社会人士。社会人
职也有，对，那不就一边上班，然后下班后还要来练习拔河这样子？对，没有错。想要进入中式拔河队，有没有什么筛选条件啊？比如说可能进来之后要去拔赢谁之类的？当你们进来的时候，其实我们都会从头开始教起。这边的话，当然也欢迎大家。哎，如果对拔河有兴趣的话，欢迎加入我们的家庭。哦，中式拔河队大家庭，欢迎你。除了重量训练以外，你们还有没有什么神秘的训练方式？那像我们的训练方式，除了重量训练之外，还有我们刚刚的对拉，那我们还有在一些户外针对我们拔河增进技巧的训练方式，那我来带各位去体验看看。哦，神秘的训练方式，一起去玩看看吧，走。好了，那现在俊伟呢要带我们挑战一下他们拔河队平常都在做些什么训练。今天会挑了两个最有趣的训练项目、那我们第一个项目就是我们的爬绳。那待会的话，我们会采一对一来做一个比赛，只能用手。我们待会的话就是不靠我们的脚去夹，用手爬爬爬 爬上去。对，拔河队的手，把镜头 take 一下，好，这边这个是职业伤害，对，职业伤害。他们拔到整个手这边都一个后茧，然后你再看一下波波这个举重的手，自己包了一个。Round one， 波波 vs 冷孔，准备好了吗？预备 ，Go！ 波波也是豁出去了，答案。Round two。加一 vs 关耀，准备好了吗？好，预备，开始。哇！耶！哇！该你少帅动作也太多了。Round three， 药师 vs 俊伟，我看一下，你图很厚吗？哦，我就这样，等一下没有借口。没有，三、二、go！ 耶！太快了吧！钥匙，哇！哇 ！Nice！好，那我们现在来到了第二个关卡，待会的话，我们就是要比拖轮胎。待会我们会把我们的轮胎拖到后方的椅子标示出的位置，然后再拖回来。那我们待会会采三个人接力的方式来完成这项赛事。这是一个团队赛就对了。对，就是一个团队赛。那我们今天有请到了我们的裁判，就是我们的汪老师。健美裁判还是身兼健美拔河，握手一定要这样。第一棒波波，第一棒波波，波波看我有没有信心？我这么强壮，他很聪明的，你看你转过去给他看一下，他知道怎么样搏镜头多一点呢。耶！来，预备，开始。Hey！波波加油！他也给你加油了。波波行不行啊？大河一江，我是伊阮的命。Oh,
然后三，差不多，差不多，没有差很多。快到了，快到了，加油，加油！还没，还没，我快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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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水力起来了，快了，快了。这个感觉是怎么样？这一块，我的股四头已经软掉了。他们有在配速的啊，就是要配速。他们很平稳，他们感觉一开始都没有冲得特别快，但是他们就是可以很稳的过去再回来，就是赢了。哇，好厉害！你们腿不会酸吗？还好。好了，今天呢，真的非常感谢我们中式拔河队带我们三界客栈战队呢，体验了拔河这个专项。他背后的技巧以及训练有多么的困难。那中式拔河队呢？他们在10月26号到28号在花莲巨蛋有一场比赛，非常非常的精彩，请大家呢帮我们多多加油打气，耶！走吧，走吧。好的，那如果未来你们想看三界客栈战队在挑战任何运动专项或者职业的话，也欢迎在下方留言给我们。我是严盖，我们下次见，拜拜。